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客户拿了一个三星的50寸等离子过来修啊，插上电，这个灯在闪，红灯在闪，屏幕不亮，三星的啊，屏幕不亮。我们打开看一下什么情况。电视我们已经打开了啊，这是电源板带这个接板是一块的啊，这个是主板。 这里还有一块 Y 板啊，这个等离子就由这3块板组成。3块组成，我们先来量一下它的带值电压啊，先来量一下这边有，先插电吧。插电啊，先量一下这个带值的这个角，带值5.3伏啊，正常的啊。 这个15伏这边，15伏这边没电压，看到没有？这边 VS 输出 ，VS 是高压200多伏的，现在也没有输出，电压都没有输出啊，电源没有输出的话，我们想到就要把这个 Y 板断开。 因为 Y 板一个 VS 电压过去 ，VS 又是比较高的电压，比较高的电压最容易出问题的是 VS 这一组电压啊，因此我们把它断开了。断开了，我们现在在插电，因为这个电源有一种保护功能的啊，空载啊，或者是那个短路啊，它都没有输出，都没输出的话，我们现在是这样啊，先打到表逼。 表逼打到这个 VS， 我们直接来插电，看到没有 ？VS 又210伏，慢慢的往下降，这说明就是 Y 板短路，电源部分没有问题啊。这边有输出，输出因为是空载嘛，空载它瞬间保护，慢慢的下降啊。这个就是判断它的故障，应该就出现在这个 Y 板。 Y 板短路，因为我们插上这个 Y 板的时候就没有输出了。我们在那个网上啊，淘宝了一块一模一样的 Y 板，我们装上去啊，先把这个 Y 板拆下来啊，拆下来这个平线啊，特别注意了，就是这样子把它搬开一拉，不要把平线搞坏啊，这样子都是一样的，这根平线先拆下来，这根平线。 这根平线就搬开这里，这个搞掉，把螺丝拆开。这一块板就拆下来了啊，拆下来放在一边，把这一块刚淘的板装上去。这些螺丝一定要装到位，否则的话很容易烧歪板哦。 好了，把这些螺丝装到位，排线插好。买来的这块板啊，已经装好了。你看这块板已经换下来了，装好了，我们插上电，看一下效果啊。修复成功哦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没插那个信号啊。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点赞关注，谢谢。